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我们去装一台美博空调里边卖的最好的一级能效的语音空调啊！这款空调呢，可以解放你的双手，就是我们用嘴巴就能让空调开、让空调关、让空调制冷、制热、调温度啊，非常的方便啊。等我们去装一下，然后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款空调性价比是非常的好啊。美博新型派变频一级能效的语音空调，这款空调带语音功能的。就是等会儿装上去，我们开机的时候就不用遥控器，就我们用嘴就能开它。哎，以后你走，我教你嘛，等会儿我教你。你这就不会，我不识字，不会开，不会，你这会说话就行了，会说话就 OK。好空调还有美博，这款是变频一级能效的，外漆是双排铜管啊，然后压缩机也是用的知名品牌的海力的。然后马上我们开始接管了。这个大姐她之前用的老空调比较费电，所以选择一级能效的。之前每个月一个月多少？你讲1000，一个月1000，哦，电费。这回这个一级能效的就省电了啊，放心用。变频一级能效的啊，一级能效，新国标的，内机造型就是这 R32易燃易爆环保型制冷机啊。今天我们装的这款空调啊，最大的亮点就是在于它的语音功能啊，它的语音功能识别比较远，就是你站得很远都能把这个空调识别到，而且它的精准度是非常高的。空调铜管的话是6个和9个的啊，变频空调正常现象，行了吧？好了没？看小哥包的这个管线可以吧？那线都给它包到头了，做事太认真了，就是这样啊。哦，大姐，这空调6年保修啊。就是空调有任何问题，你不要找任何人修，你就打厂家电话就行了啊。等会儿我会告诉你怎么打啊，很简单的，不会让你掏1分钱的。慢点，正好吧？正好就 OK。空调100%双排铜管啊，直径也是非常的 OK 的。马上我们抽真空啊，2根管子直接接上去抽真空。这种变频环保型制冷剂必须要抽真空，2根管子接上去后直接把它紧起，把紧到位。OK， 好，抽真空，管线全部接好，抽真空还没抽完啊。到点了没有？呼西湖？啥？熬夜啊？还有2分钟。还有2分钟。好，稍等一下，不着急。这款空调很有意思啊，很好玩。就是当我们装上去以后啊，你用嘴就能开关，然后调温度、制冷、制热。但很多人第一次接触的时候，可能还不太习惯啊，但是多习惯了以后就好了。现在干什么都是智能语音识别，哎，你用 WiFi、用手机开都太 low 了，知道吧？这玩意儿用嘴就能开，这才厉害。到了没？2分钟。OK。哎呀 ，OK， 你说话。细管子开一丢丢啊。好，拿着，好，拿着。制冷剂阀门全部开到底，这台空调就结束，马上插电开机，给阿姨给大姐演示一下，然后也教一下，因为很多人买了这个空调还不太会使用，所以要把它教会。这个空调呢，这个位置就是语音识别的接收器。好，马上我们插电啊，然后我教你使用一下，很简单啊，用嘴就能开啊。会不了。因为它从那边的话线不够长，只能这样从这边拖过来。欢迎使用智能语音空调，您可以用小美唤醒我。那你直接，我们比如说我们遥控器不用拿，我们直接喊小美，我在呢。打开空调。空调已打开。制热28度。已设定好温度。你看，很简单，你可以试一下。我咋试啊？我也不会。你就马上你还得做手机吗？不是，它有遥控器，那遥控器也有。哦，搁手机遥控器也可以。遥控器也有，然后我教你语音识别呢，语音啊。来，你比如说你要打开空调还是关空调，你之前要先喊它。哦，先喊小美。喊完了以后，你再打制冷还是制热。这样。对，简单，非常的简单啊。这都不用，这就可以了是吧？这都不用再设置了。这个遥控器它制冷制热上面都有写呢，你要开制冷就按制冷，你要开制热就按制热。这个是热，这个是冷。对，我不识字，我不识字。你不识字呀？真的假的？真的呀，我想干嘛？那你就用嘴喊吧。好，行。这款空调的识别功能是非常的强啊，我们站得非常的远都可以识别到。小美，我在呢。制热模式。好的，已打开。30度。已
已设定好温度。哎，非常好，你看这个就非常好。戳这个是吧？哎，我说这个用这个遥控器一样的。对，一样。对，就假如说你不会用，对，你看这个说明要仔细的阅读说明啊，这边是这个语音的如何语音，那你看一下，我女儿回来她在搞。年轻人肯定会搞，你也很简单，他就叫你不会就用这个也行。不会就用遥控器。你说小美关着是吧？她就关。你要喊2声，叫小美小美。你看啊，要喊2声。你自己试一下，你试一下。你说小美小美，你先喊她，先把她唤醒，唤醒完了以后，你再按你的要求来，你试一下。小美小美关着。我在呢。你喊完了以后，然后先把它唤醒，唤醒了以后再按指令。要什么样子？要制冷还是要制热？就是关闭的，关闭这么说啊。你听我给你喊一遍啊！小美小美，我在呢。关闭空调。空调已关闭。看到没有？就是你要先喊小美小美，把它唤醒，唤醒完了以后，你比如说你要制热还是要制冷，你再去。这样都可以说话。对。小美小美。我在呢。啊，听到了吧？打开空调。空调已打开。看到了吧？就这样来的。就你首先第一点要把它唤醒。咱们看一下这个热风跟凉风啊。刚才不是教你语音功能吗？那现在制热。制热开始试。马上试一下啊。很多顾客买了我们这个语音空调啊，都不太会使用。其实就是我们这个安装的师傅啊，有的时候可能没有完全的介绍到位，这个需要一点点耐心。像这个大姐还得多教2回，要不然还是不太会。大姐这回学会了吧？很简单啊。行了，现在空调效果来了啊，然后我们来了以后呢，让顾客感受到啊。行，那我走了。还有个事儿，遥控器呢？这个空调有任何问题，你不要找外面人修啊，然后直接拿你店里。对，打这个电话。这是电话。对，这是售后保修的，全国保修6年啊。就是你有任何问题，打这空调电话。这就修。对，这是售后啊，明白了。好，那我就放心了，那我就走了啊。你这个说明书晚上。这个盒嘞，没盒吗？没有，晚上你这还是多看一下啊，说明书多看一下，或者多练2遍，很简单的啊。空调我们装好下来了啊，然后经过小哥的精心教导啊，终于把这个阿姨这个大姐教会了。因为很多人啊，他觉得这个空调看起来还是非常的简单，但是有的时候啊，不好意思喊出那句话。其实有很多顾客都是买来这个空调，不好意思喊出小美2个字。但是我们让顾客多尝试2次，就会了。非常的简单，无需用 WiFi 啊，无需用遥控器，只需要用一张嘴就能控制这个空调的制冷、制热、调温度，非常的方便啊。性价比还是非常好，价格确实便宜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